没人能在这尊石像面前安然无恙，因为只要发出一丁点声音，石像少女就会睁开双眼发射致命光波。即便实力超越 S 级勇者的管家亲自上阵，也无法在她面前撑过3回合。可就是这样一尊恐怖的石像，却在我的攻略下拥有了羞耻心，最后更是化作一位害羞的石像少女。而这种奇特的战斗方式，也让众人直呼太离谱。原来就在巨龙被格尔加苏醒后，勇者公会向所有勇者发布了召集信息，必须在2个半小时内赶往远在160公里开外的总部。为了不被勇者公会除名，我只好来到分会申请交通工具，竟被告知自己就算是队长，独自一人的话也没有申请权限。如果不能现场招募队员，就只能跟其他小队的车辆挤一挤。这一幕刚好被身后的妹子看到，于是她立马凑了上来，说她是第14小队的艾琳，待会可以乘坐他们小队的车辆。眼看麻烦已经解决，我赶忙道谢并开始自我介绍。当得知我这个第15小队队长，勇者等级仅是 F 级后，艾琳那是光速变脸，将手收回，转身撂下一句：“刚才当我什么都没说过，一个 F 级的勇者还不配与我交谈。”恰在此时，一道熟悉的身影冲上来说道：“我愿意加入第15小队。”看到来人是已经康复出院的贝拉，我本想问点什么，结果他却气呼呼地质问是不是把他忘了，不然怎么这么久都不去找他。但下一秒他便甜甜一笑，算了，既然你都当上队长了，那平时肯定都比较忙。因为有了贝拉的加入，我也被工作人员叫去房间办理手续。可艾琳见后却阴阳怪气道：“小妹妹，你跟着一个 F 级的废物队长是没前途的，不如加入我的队伍怎样？”说话间又有一道声音传来：“是啊，贝拉，我现在可是A+级的队长，你跟着小白那家伙难道不怕死吗？”而说话之人正是暗恋贝拉的提尔。由于加入凯林特社团傍上了大赌，他不仅获得了一身高级装备，还傲慢至极的邀请贝拉加入他的队伍。眼看贝拉迟迟没给出回应，他也是轻蔑一笑：“你现在加入我的团队，我会立刻赏赐你一把高级武器，让你的实力提升到 B 级。”然而贝拉想都没想就拒绝。先不说现在的提尔令他感到陌生，更何况他加入的是我的小队。直到身后传来我要求签字的声音，贝拉当即朝向办公室奔去，这令提尔攥紧拳头，不明白自己究竟差在了哪里。与此同时，工作人员满脸尴尬地告诉我，最后一辆车已经被提尔小队踢走，没有其他车辆可供借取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掏出戴笠给的支票，看来有必要找他帮一下忙了。事后见我跟贝拉走出大厅，提尔故意将武器滑落在我脚边：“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这把 S 级长剑总是脱手，你要是能帮我捡起来的话，或许我能同意你坐我的车。”贝拉见状深知是自己的原因，才让提尔对我百般刁难，可我却自顾自说了2个字：“来了。”下一秒，空中赫然降下一架直升机，看到上面刻有工会的标志，众人顿时面面相觑。要知道，这可是工会总部特有的交通工具，是用来接送重要人物的专机。对此，提尔赶忙命令小队成员安静点，万一惊扰了大人物，麻烦就大了。而在直升机舱门打开的那一刻，戴笠则冲着这边喊道：“小白队长，我们该出发了。”这话就像是丢出了个重磅炸弹，令提尔等人直接傻眼。哪怕看见我登上飞机，他们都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专机会跑来接一个 F 级勇者。与此同时，戴芙妮也遭遇了所谓的吸血魔兽，因为看出对方正是西亚地下城的内治，他也是打算报当时的被拍晕之仇，结果却从对方口中得知，他只是本体部分碎片的集合体，不仅没有继承本体的记忆，就连实力也不足1/10。来这里也是顺从内心寻找一个男人，这令戴芙妮瞬间反应过来，这只吸血魔兽要找的人是小白。于是他毫不犹豫摆开架势，既然这样，那我必须在这里将你解决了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直升机降落在工会的停机坪上，随着众人进入大楼地底下的空旷大厅，戴笠也告诉了我一个惊人的消息：原来这里是一座被封印的地下城，最深处有着唯一能击败巨龙贝格尔加的武器，名为龙息断罪刃，但前提是要有人能够将它拔出来，这也是工会召集全体勇者前来的原因。可就当众人来到某个大厅时，却被眼前的景象吓了一跳，因为这里不仅躺着诸多勇者的尸体，就连通往拔剑房间的大门前也多出一尊奇怪的石像，并且上面还刻有沉睡的少女几个字。好在一旁还活着的勇者解释了原因，一旦走下台阶发出任何声响，石像就会活过来用眼睛发出光波攻击，但站在台阶上就会处在静止状态。当下我也是安排贝拉为其治愈伤势，自己则跟管家罗库罗前去摧毁石像。要知道那东西只有一双眼睛，只要2个人一起行动，总有一个人能避开攻击将其破坏。可罗库罗却在质疑我一个 F 级勇者是否拥有摧毁石像的力量。对此我并没有给出回答，而是率先朝向石像少女冲去，接连避开对方射来的光束后，我深知自己必须速战速决，如果一直消耗体力躲避，用不了多久肯定会被击中。于是我猛地扔出了手中的长剑，待到石像少女身后响起一阵碰撞声，她也是立刻朝向声音来源发射出光波。看到这一幕的我确定了心中的猜想，她果然只会攻击声音较大的方向。认为时机成熟的我随手捡起地面的长剑，并在一瞬间狠狠劈在了她脑袋上，却没想到手中的武器居然瞬间断成数截，这让罗库罗一阵吐槽，觉得一个 F 级勇者的力量果然还是太弱，只有他才能将石像少女轰成碎片。下一秒，那幻化出的魔兽拳头便重重砸在石像头顶，然而这势大力沉的一击，也仅仅只让他的脑袋出现一道细小的裂纹。对此，罗库罗不禁愣住，这怎么可能？我的全力一击就这点伤害吗？也就在他愣神之际，石像少女竟一把抓住他的脖子，并在心中咒骂道：“你居然打本姑娘的脑袋，看我现在就掐死你！”原以为这正是偷袭他的绝佳时机，可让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石像少女的后脑勺突然亮起耀眼的金光。原来她不仅双眼能释放出光波攻击，就连后脑勺也藏着第3只瞳孔。看到场地中的2人全都陷入苦战，担心罗库罗安危的戴笠下意识踏入台阶。也正因如此，他的呼喊声立刻引起了石像少女的注意。眼看光波即将发射，罗库罗迅速用手捂住了石像少女的双眼，并要求我赶紧将石像推倒，绝不能让2小姐戴笠受伤。可就当我将手搭在石像少女
女的身上时，我整个人瞬间愣在了原地。这怎么回事？她不是石像吗？为什么会有体温啊？不等我弄清楚原因，我与罗库罗就被石像少女甩飞出去。回过神的我诧异的发现，石像少女竟红着脸捂住了自己的胸口，这令我顿时萌生出一个大胆的想法，随即毫不犹豫地挡在了罗库罗跟前。接下来就让我用双手来对付他。听到这话的罗库罗怒吼道：“你是不是疯了？我的本体可是魔兽，就连我都挡不住他的光波，你的身体是扛不住的。”而他的喊话声也惊动了石像少女。不等光波发射，我直接就摁了上去。你放心，一切尽在我的掌握中。在我的突然袭击下，本该对准罗库罗的光波竟朝向天花板射去。我猜的果然没错，石像少女她能感受到触觉。远处的戴笠见状满脸惊讶，感叹我居然能改变石像的攻击方向。就连管家也微微发愣，你这家伙在对石像做什么？但看着自己正在不停颤抖的双手，他还是听从我的安排去往台阶之上。与此同时，石像少女也强撑着想要发射激光，可我又怎会给她这种机会？尝尝我的扭转乾坤吧！这一刻，即便她身为石像，身体也立刻开始剧烈抖动起来，那狼狈的模样更是令两个女孩脸红不已。小白她的攻击方式好特别啊，难不成她一直都是这样战斗的吗？这边罗库罗刚抵达台阶，石像少女的攻击也即将落在我身上，可随着我猛地用力一划，她急忙捂住胸口的动作，也让攻击再次落空。很快，我的嘲笑声便响彻在大厅，这样歪歪扭扭的攻击是打不中我的。众人见后纷纷嘴角一抽，好厉害的招数啊！石像的攻击都开始变得乱七八糟了。眼看我一巴掌拍向石像的屁股，让这尊石像的动作变得扭曲，罗库罗的内心掀起惊涛骇浪，只感觉这种战斗方式太过匪夷所思。可下一秒，他便脱力般靠在了墙面，明白是刚刚的战斗导致罗库罗受伤，贝拉便主动上前为其治愈伤势。结果将手搭在对方身上的那一刻，贝拉立刻瞪大了双眼，不是吧？她竟然是个女人！但此刻罗库罗心里想的是，我的力量早已超越了一般的S级勇者，但我不仅无法对石像造成伤害，甚至自身还遭受到了重创，而这小子却完全拿捏了石像，想必他的实力绝对在 S级以上吧。就当他思索之际，与石像拉开距离的我同样陷入沉思，因为经过刚刚的连环掌控，石像少女似乎在刻意躲避自己的目光，甚至还害羞地闭上了眼睛。这可是你自己暴露你的弱点的。见我朝向自己冲来，石像少女本能的跳跃躲避，可我却一把将她的玉足抱在怀中。这突如其来的动作令她身躯一颤，不明白这个人类究竟想对自己做什么，于是她只好朝我射出一发光束。当看到攻击被躲避砸向地面后，罗库罗眼中满是震惊，他能明显感觉到石像的攻击跟之前的威力完全没法比。而我也冲着石像少女说道：“你现在的攻击即便是打中我，估计我也死不了呢。”此言一出，石像少女顿时恼羞成怒，下一秒我就被她牢牢抓在手心。眼看石像与我的距离越来越近，罗库罗赶忙提醒道：“你快挣脱开啊！”石像是想缩短距离来弥补威力，但很快他的话语从担忧变成了不解：“你这家伙是不是疯了？怎么还主动往石像脸上靠？”可我却是小声说了两个字：“锁定。”紧接着便一口亲了上去。这猝不及防的举动让石像少女瞪大了双眼，就连观看的众人都当场蒙圈。这家伙到底在干嘛？不一会，就见石像少女一把将我推开，并迅速用双手捂住脸颊，同时身体也快速下蹲。目睹了这一切的戴笠惊呼道：“这什么情况？石像居然自己把头埋下去了！”即便我落地时发出再大的声响，石像少女也依旧毫无反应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我下意识用手在她身上戳了戳，然而她竟将身体快速转向了另一边。你们可以过来了。我想她应该不会再抬起头了，因为她已经从沉默的少女变成了一个害羞的少女了。三女听后好半晌才回过神，这样也行吗？